这怎么打着打着又在人家身上踩奶了？怪不得人家给你起外号叫奶锤。哪个铁锤？别让他，过来过来过来，不打。原本我以为事情会就此结束，但是万万没想到。哎呦我！哎，行了，锤子，快出来，这都啥样了？哎呀，快出来，气死我了！那你也回去。